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这边是小团记录，湖北武汉啊，狂风暴雨之后，我们大家来看一下啊，这在长江边，看一下，先看一下车子上面啊，都是这些东西，然后大家看一下，都是断枝断树啊，看到没有？那么壮的树全部都断了，现在也是砍了，到处都停电了，所以现在出来的人都特别多啊，这就是自然灾害的威力啊！我们看这地上啊，都是断的。去年的那个风更大啊，这么壮的树全部都倒了。今年其实还好，看一下啊，看一下天气。真的是太强了！来拉近一点给大家看一下，多么壮的树！那这么壮的树啊，都倒了啊！看到没？自然灾害真的是太强大了。昨天还是32度啊，今天33度，突然到现在就22度了，一下就降了10度。所以说咱们湖北的这边的天气啊，特别是鄂东地区这边啊，天气真的是特别异常。靠近西北那边的话，鄂西北那边的温度比咱们这边就要低很多，那边就适合生活一点。我们这边虽然交通比较便利，但是经常这些自然灾害呀，然后天气的温度的温差呀，变化太大了。也欢迎大家在下面留言评论啊，你觉得咱们湖北这边气候怎么样？说北也不北，说是北方，别人说是我们南方。说我们是南方嘛，别人也说我们是北方，所以很尴尬啊。视频就拍到这里，我这是小团记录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